困扰了我们整整半年的时间，也影响了我们那个国际公益法律推展的工作。到今年6月30号，维护国家安全法出台之后呢，我们现在有一条新的法规，这是我们在香港的工作维护国家安全法的前提下，成立了国家安全教育中心，给我们香港的一大批港漂又或者是来到香港变成为我们新香港人，也是我们中国人一个群体，有一个平台可以为香港在爱国爱港的情况下来发挥具体的行动。我们产生的效果呢，领头羊的作用啊，不可以小看啊。我们无限的支持也欢迎众人一起办。曹总已经给了我们有300万块钱，还要承诺给多我们500万块钱，总共有800万块钱。目前呢，我们已经有两个计划，一个救救孩子基金，还有一个回头治案基金。在教育里头啊，我们知道2019年黑豹啊，其实后面就是教育系统出了一个问题。救救孩子计划呢，就是要安排有一些家长、退休的老师、校长等等，成立一个民间的读学监督一下校内他们教课的时候是怎么样。如果在过程里头发觉这个有深层次的矛盾呢，我们肯定要跟教育局来做跟进投诉的。2019年呢，已经有年轻人受到误导情况下的犯罪，去年到今年初有超过10000名被举报的人，当中有40%是年轻人，是大学生，这个很令人希望嘛。我很奇怪啊，今年年初1月份呢，竟然有一批年轻人说他们有2000多名的成员，2019年的黑豹了受害，现在呢有家归不得，有树念不倒，失业，竟然来找我回头是按基金呢给他们提供法律的援助，但是不是给你打官司。如果是你明白自己做错了，深深的惭愧了，不想再一错再错了下去呢，我们就提供法律的帮助，来写求情信等等。另外我在回头是按基金里头呢，我也很想吸引一部分的年轻人一起为我们独居的老人家中做着维修工作充当义工，同时我们给他一点点的义工的费用，在过程里头学习怎么样做一个正常的人。我是中国人，我也是个七尺男儿，我愿意站到合议员的队伍当中，我能为国家出点力做点事，我是心甘情愿。